啊，咱还阁有一点仔时间吼，我先拜托咱大家伫迄个礼拜刷了后，毋着阿面送了有一个电乐，伫电乐的时阵咱苏琴的老师会弹一首耶稣调我来行天路。咧弹这首歌的时阵，请咱慢只叮当啦吼。这条歌弹了后，咱若要交杯讲话，叮当咱小安静心吼。礼拜刷的时阵，所以才请咱大家配合一下礼拜刷的时阵吼。大人就照伊的气力来献，就是照妖花你上帝赏赐你的福分。这是请咱起立来吟诗，学乐咱的上帝。圣诗281首，上帝即时临在。
咱犹原徛伫用主教是咱的祈祷文，三甲祈祷讲：愿伫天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得成，伫地里亲像伫天里。阮的日食今日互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也有赦免辜负阮的人。勿得传阮入地市，就救阮看见迄个歹，因为国、权、荣光拢是你所有，到代代无尽。阿门。刷接，咱用使徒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囝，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生女玛利亚出世。对本丢比拉多临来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昨日对死人中搁活上天，他坐伫全能的爸上帝的大屏，伊要对遐搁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圣，共同的教会，圣徒的相通，罪赦免，肉体搁活，永远的活命。阿门。请坐。这是咱们的交托启应文，启应文第5篇。伫圣诗后面，启应文第5篇，也就是诗篇第8篇。这是请咱用启应的方式。上主，阮的主啊，称赞你的声透到天顶。你起造要塞封闭敌人，看到你亲手创造的天，啊，人算什么？你也遐尼关心。你创造人，互伊比天使小可较低。你指派伊管理你亲手创造的万物，一切羊甲牛，空中的飞鸟，做声上主，阮的主啊，你的威严普遍全地。这是请咱三个额头来祈祷。至圣天父，阮的主上帝，阮感谢你，你予阮伫新春的第一个主日，又搁来到主你的面前来敬拜你。求主你赐福，予阮在座每一个兄弟姊妹，求主你的灵甲阮三个伫地，也固守阮，予阮伫新的一年有主你恩典满满伫阮每一个人的心中，也保守阮伫过去的一年，主你的恩典，予阮无论伫属龙工商伫逐角落拢受到上帝你的祝福，求主你继续来引带带领阮，也求主你特别为了即届COVID-19 的疫情会当早一日消散，互阮人甲人会当哪来哪亲近，也会当互阮哪来哪伫主的主日当中伫每一日会当来亲近主你，求主你来保守，互阮伫新的一年当中，求主你有缘赏赐阮。互阮伫逐角落拢会当为主你来做见证，特别保守人们教会要进入第70年的庆祝的过程当中，求主你引带阮，阮伫逐项的圣工拢有份，互阮兄弟姊妹会当甲阮的牧师同心合意来服侍主你，求主你也引带领阮，将阮下面的时间献上感谢祈祷，靠主耶稣圣名求，阿门。听阮祈祷，主听阮祈祷，恳求你听阮求，主听阮祈祷，主听阮祈祷，听阮恳求的声。这是赞美要请圣歌队，因所要献的诗是爱的礼物。
这是咱要来看两节的圣经，两位的圣经，第一位圣经记载伫出埃及记第25章第1节到第2节，出埃及记第25章第1节到第2节。耶和华甲摩西讲：你甲以色列人讲，着献礼物互我。既若心所甘愿的，恁通甲伊收来做礼物互我。第2节的圣经记载伫哥林多后书第9章第1节到15节。哥林多后书第9章第1节到15节。第9章第1节安尼讲：论到服侍圣徒的事，我写批互恁算是加工，因为我知恁的热心，才将这个对马其顿人为着恁夸口，讲阿该亚对旧年已经变，搁恁的热心有感激侪侪人，总是我找这的兄弟，互恁先备办，照我所讲，免得阮伫这个事所为着恁夸口的规直空空，惊了有马其顿人甲我来，看见恁未有变，阮就为着深信恁得到见效。恁的我也免讲，所以我想的确着劝这的兄弟，量早去恁遐来大声请恁前所允的运费。通显明恁的备办编是对运费，毋是对勉强。若是我讲少种的少收，多种的多收，逐人照伊心内所定着的，无得烦恼，无得勉强，因为欢喜提出的，上帝听伊，搁上帝维护逐项的恩典充满到伫恁，互恁凡事常常充足。通行这的好事是有够满满。照所记载讲，伊有大城市，伊有真济送乡人，伊的义应用之地。第10节，佮赏赐种子互野的，也赏赐美牛互人食的上帝。伊要赏赐恁通野的种子侪侪，也要加添恁行义的果子，互恁凡事充足。甲有逐样的好心，从这个好心就是托中原来递到人感谢上帝的，因为这个服侍的工，毋是补足圣徒的欠缺单领，搁煞会互侪侪人感谢上帝。伊对这个工的经验来归因跟上帝，是因为恁承认基督的福音来顺服。搁因为恁好心款待因甲众人，搁因为着上帝所赏赐恁极大的恩，替恁祈祷来恋慕恁，感谢上帝为着伊将未尽的恩赐。以上，这是请本堂牧师、张牧师来证得伊的题目是送礼。大家新年恭喜！我嘛，大家有一个真欢喜真平安的这个过年的年假，做伙同心来感谢。现在，至圣的主宰，创造的上帝，你是万福的源头。愿感谢你对年头到年尾，你的施恩永无离。愿看见台湾这个社会，伫最近这几天咧迎神，因为连神嘛咧放年假，因需要迎接因，佮倒转来，家己的生理场，家己的家庭。若是阮知，上帝你永无离开阮。愿感谢你时时甲阮相甲伫咧，不管伫什么时间，伫什么空间。不管阮的人生伫什么款的状态，上帝你无离开阮。愿感谢你，互阮会通伫台湾这个社会伫要开工的时，愿阁自执伫上帝你的面前来仰望你的祝福甲你的带领。COVID-19 这2年，
伫全世界的创行，互阮确信一项代志。阮只有会通伫时代、伫环境的考验下面做出回应。阮只有仰望上帝，伫逐工的日子的中间，靠你的恩典甲业力来一工一工解决你所提阮的问题，互阮会通伫逐工的生活中经验上帝恩典。主，阮感谢你，虽然伫过年的中间，这个武汉肺炎的阴影如影随形，若是阮台湾还阁得到上帝你的保守，阮期待会通自由来实体礼拜，阮的生活、阮所做的工作、生理无受到大的影响，这是阮众人、全世界的人深深所渴望的。你互这个灾难还未过去，是毋是阮还无学着你爱阮学习的功课？是毋是阮爱搁较谦卑来认罪？是毋是爱搁较谦卑来思考怎样经营？你互阮伫世间每一天的日子，来互上帝名得到荣光，也互阮的性命活得搁较有意义。主啊，阮为着今仔日，袂当阮中间做身体欠安的，也是高龄的长辈，也是伫养老院、安养所有做为着足各种的考虑，袂当甲阮伫遮来做实体礼拜。因检查即时伫电视伫参加阮的直播，不管伫什么所在，愿上帝你听阮的祈祷，也祝福阮每一个人，互阮每一天的生活诚做活者，互上帝你欢喜。阮伫你的面前同心感谢甲恳求，拢是靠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今仔我的题目实在是应该改做送礼互上帝，吼，送礼互上帝。我想咱大家拢有一个经验，就是要送礼是一个真大的学问。愈做会你会考虑愈多。我想咱台湾的社会较通常就是讲，一年3节啦，吼，中秋啦，五日节还是过年，来送礼，吼，互对我有温情的人。送礼有真侪理由，譬如讲为着表达，我真敬爱你，我真多谢你对我以前的照顾。检查我送礼嘛有一寡背后是望，我甲你建立较好的关系，后来有一寡代志你会通甲我斗骹手，伫节日，伫圣诞节，伫各种的节日、生日，咱会去送礼。有时嘛会讲，我定定得到人的温情，所以礼尚往来，我爱送礼，来回礼互伊安尼。这就是定定咱伫生活中不可避免来做这个动作。总是要安怎送，有真侪需要考虑的所在。譬如讲，咱第一个爱考虑就是讲，我送礼唔通互对方会错意啦，吼。我因为咱要送礼人也好，收礼人嘛会安尼。这个我若甲你收这个礼背后，唔知有甚物款的期待要求也无吼。这有时公务人员有关系的人，因拢会去想这个代志。有时男生要送一个礼物给女生，所以迄个女生会错意，后来嘛真麻烦。所以送礼爱考虑看卖，送礼爱考虑伊的对象。要互囡仔的礼物，当然甲要互迄个青年、少年，还是即个老人的礼物，你爱伊适用的吼，你爱伊适用的物件，伊的年龄，伊大概你会去考虑讲，可能会爱即个礼物，所以我爱送即个礼物，伊一定会足欢喜的。时机嘛真重要，时机当然大部分送礼真侪是雪中迄个锦上添花啦。总是咱检菜嘛，捌收到雪中送炭，迄个时阵你会感觉，这个礼虽然毋是真贵重，总是对我意义非常的大。迄个时机会真重要，所以你要送礼、收礼，拢爱考虑这个代志。
我毋知咱大家知影啊，即个过一个礼拜就是咱讲所谓的西洋情人节啦吼 ，Valentine's Day 吼。啊，我看到即张的相片啊，就是讲过年过了。啊，过落去后礼拜是西洋情人节，我毋知咱有咧过即种的情人节啊无？啊，大概伫即个情人节的时阵，夫妇中间，也是咧交配中间，啊，拢会想一个办法送巧克力啦，吼，还是送啥物物件，啊，来表达对伊的疼。我感觉实在是伫即个商业社会吼，资本主义社会。生理人真厉害，你甲想法，逐个月拢有一个节日，啊，拢有互你理由，啊，你去买这个物件，爱去送这个物件，啊，搁话这啊，这个 Halloween 一过，啊，可能就是感恩节，啊，感恩节过，你爱送圣诞节，圣诞节过，你这个 Valentine's Day， 啊，搁过什么？搁话这等等，你差不多逐个时阵，这个节日，迄个商机非常的大。啊，我最近就收到开始。人咧推销情人节的礼物啦，吼啊！伊讲你想看卖啊？你要表达对伊的疼啊？这个礼物就是安尼啦，吼！伊讲这个玫瑰花瓣，吼玫瑰花瓣，差不多有500个玫瑰花瓣，重差不多4磅啦，吼啊！你会通啊？你什么时阵要送到对方？你无一定情人节啊，你无一定伫伊的生日啊。啊，送一个这啊，互伊去接到这个玫瑰花瓣安尼，啊，真水啊！你要写什么礼物，我哪会通甲你写安尼？啊，来 order 吼，网络来 order 啊，照你的期待送到遐。我就想讲，我若收到这个礼物，我要哪处理？伊讲这个价小是69.99 cents美金啦吼，啊，所以个加税金大概台湾钱是2000几块啦吼。这个礼物可能是真有情调啦吼，啊，毋过实在是对我来讲足浪费啦吼。大概1天2天啊，这玫瑰花瓣都啊，你要放到倒位？压到面床顶啊，是搭这个洗身躯的时阵，甲浴缸内底放这花瓣安尼啊，点一下蜡烛，真有情调。可能伊是要安尼，互咱安尼做啦。啊，当然。这个礼物一寡人感觉真受用，可能一寡像咱这个较实用的人吼，迄摕现金，互我较欢喜啦。所以礼物有足侪爱看性格、看场合、看各方面的。啊，今仔日咱要讲送礼，是要讲送礼互上帝。啊，我看到这张的图，我感觉真好。有一个人甲约翰3章16节英语啦，吼，伊甲 Valentine 这个字，甲伊。用英语拢甲伊标出来。上帝遐尼疼世间，甚至将伊的独生囝赏赐予世间，互既若生的人未沉沦，会得到永活。啊，所以伊甲迄个红字用起来，上帝敢若对情人一样，伊将家己献互咱，将主耶稣基督将家己完全为着咱啊来牺牲，所以。咱今仔日咧做基督徒，定定去感受到上帝对咱即种的疼。伊用耶稣基督道成肉体，为着要赎回咱的关系，为着要让咱得到伊的恩典，所以伊来诚侪人的款式，来帮助咱解决罪甲死亡的问题。所以为着要对伊感谢，我想咱逐个人啊，安尼收到礼物了后，拢会想讲，我嘛都爱。回应这种的疼，回应这种的礼物，所以为着对伊的感恩，为着表达对上帝创造主的敬意，检查咱嘛为着讲上帝将来你也会通有足侪代志需要你来替我解决，来念你，也为着上帝迄个无条件对咱的疼，咱定定爱想讲，那安尼我要送什么礼物给上帝？送礼给上帝啊！今仔日咱主要目标要看这项代，毋是你应该安尼想。出来第5章是上帝明明安尼来规定咧。伊甲摩西讲：我既然救赎以色列百姓离开埃及，互伊无搁做奴才，互因诚做自由的地，要带恁去到迄个永远的迦南地。所以伊交代摩西讲：你爱甲以色列百姓讲，因爱献礼物互我。
既若心所甘愿的，因提起物件来献互我的时，你通家收起来。所以，这个是一个救赎，对有恩的人，对施恩予人的人，会通要求迄个领受恩典的人的回应。我听讲台湾扣着钱，你会通甲要求讲我扣着我10%，你爱互我，因为我扣着我拾金不昧，总是这是你爱互我的。法律上敢若有这个规定，总是上帝要求伊的百姓非常明确的一个愿望，就献礼物互我。总是条件是甚物？讲爱甘愿啦。我相信这嘛是咱咧送礼、咧收礼一个上基本的一个态度。那毋是心甘情愿、真勉强、义务的、不得已的。我想送的人无欢喜，收的人心内嘛袂爽快。这是上基本的精神。因为我真听你，我真尊敬你，我真感谢你，所以我真正巴不得我会通。甲我上好的，我认为对你也上好的物件来送予你，这是上基本的一个精神。所以咱今日讲送礼予上帝上基本的精神，就是心甘情愿。总是咱一般人甲人中间是礼物送来送去，总是若是对一个比咱更较悬的存在，对上帝来讲，大部分咱社会咧用的是讲献祭。所以咱看见台湾的。过年的时阵，真侪人去庙寺献这三牲五礼啦，献各种的物件。伫旧约的时代嘛是安尼。我要带礼物，我要来到上帝面前来敬拜伊，我要来带礼物，我要爱献祭。所以旧约中有真侪祭，有机会咱会去介绍旧约中这个利未记所记载讲，恁着安那来献祭送礼物予上帝总是。今仔问题就是讲我要献祭，我要送礼物予上帝，到底我爱送什么款的物件？我爱送什么款的物件？我想咱可能大部分拢有一个困扰啦吼。咱即马拢非常的暴露，所以有时要送人啥物件是爱想无呢？伊是爱无欠讲我妈妈就好啦。大概若是生日啥，阮大兄弟大概都想讲，是到逐项都无欠啊，要啥，逐项所以要送礼实在是真困难的代志。要送予上帝更加困难。一个拥有全世界、拥有万物，拢是伊的。你到底还阁有啥物物件通送予伊？咱头先咧唱爱的礼物，咱用听的心来送予人，送予上帝。圣经有真侪所在，上帝讲伊爱什么款的礼物，嘛真侪所在讲伊真无爱什么款的礼物。足趣味在旧约的中间，今仔有真侪圣经咱会通看，以赛亚1章11节到13节，耶和华通过以赛亚甲伊的百姓讲：恁献遐侪祭物互我，恁大概来到太牛太羊，敢有啥物利益？伊讲我。巴亚啦，恁送这个礼物，我实在讨厌啦，多到我很讨厌，我无欢喜，山羊的血我无欢喜，恁来条件我，来等于恁送遐物件来是拍拉山，我会电伊。所以虽然上帝要求讲你爱送礼物，总是恁莫献遐空的礼物，恁所献的香料我厌恶。恁这智慧，讲要敬拜我忍袂掉，因为伊是监察人心的上帝，伊知影这个人献祭，这个人送礼物来到我的面前，到底心内是安怎想的？恁是咧尽义务，恁是咧做一个恁真无爱做的代志。所以这个伊佫继续安尼讲，完啦是以赛亚1章的14节到17节。恁初1啦、15啦，咱就来拜托你讲啥？我的心拢怨愤，甚至我感觉恁咧敬拜我，诚做一个重担，我担袂起。为着安那，因为恁的手满满杀人的血，所以我爱是恁都爱去洗，来家己清气。
你伫对我的目睭中拄起恁所行遮的歹，恁的生活诚做偌济是我更较欢喜的。恁都爱甲为着遐无爸囝伸冤，恁都爱为着遐掌管弱势的人伫遐来辩护。所以讲，我所欢喜的，就是恁爱过圣洁的生活，恁爱尽量除掉恁中间的罪恶，恁爱行好，恁爱讲，毋是干那以赛安尼讲，足多。我想咱真爱米迦书6章60到80，头前，这个先知家己问讲：啊，我要来敬上帝，我要来献祭，我要献礼物给上帝，要来跪拜，我到底爱带什么礼物？伊敢需要这个牛嘛、油嘛？我敢为着讲，我要赎罪，所以我甲我的囝献做罪来献予你嘛？伊到尾想咧，先知家己回答讲人啊，上帝实在是不指示咧，什么是伊爱？耶和华爱礼物，耶和华爱这是什么？4项：你爱行公义，你爱对别人心存怜悯，你爱家己谦卑，你爱定定思考，我是毋是有甲上帝三角行？上帝爱的礼物是社会有公义，是对人有怜悯，对家己时常谦卑来反省，以及甲上帝三角行。所以建立一个公义公平的社会，嘛是基督徒，嘛是上帝百姓的一个责任。所以阿摩斯伫迄所在讲，我无爱遐祭祀有诶无，因为恁的社会吼有关系的人去欺压遐无关系的人，有一寡人人权受吞踏，有一寡人受到真大的欺负。所以我都爱公平，亲像大水直直流。我爱即个社会，恁所建立起来的社会。亲像长老的江河，所以这个就是咱当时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咧关心政治一个圣经的根据，一个社会关怀的基础。咱袂当讲这个社会无公义、无出声，咱爱去照顾着遐受到欺压的人，这是上帝所爱的者，建立一个公义、公平的社会。到新约的时阵，咱无搁太牛太羊去咧献祭，因为主耶稣已经是一个完全的祭物，所以保罗用另外一个角度，甲伊的百姓讲：我也要用这个做咱今年2022年南门教会咱的票务献身做活祭。伊讲我用上帝的怜悯来劝上帝百姓，咱爱献家己的身躯做祭。活的、成的上帝所欢喜的，伊讲做上帝百姓，受分别出来。你爱定定思考，我甚至定定咧想讲，上帝给我这个活命，甲我放伫这个时间，甲我放伫这个空间，互我有这个才能。我是一个医生，我是一个律师，我是一个做生意的，不管你做什么。我定定思考，什么是上帝爱我生命中所显现出来，伊迄种的善良，迄种因欢喜一个顺转的旨意。我定定思考，伫这个时空的下面，安那会活出上帝所欢喜的生活方式。伊讲，这就是你的罪，这就是你的罪。将明白上帝旨意，时常思考这个。所以变做讲，今仔日你甲我伫21世纪的台湾，咱伫这个新约的时代，你逐工拢是咧献祭。你逐工今仔日我有芳芳的祭献予上帝，而且我今仔日随时上是互上帝的名受到见笑，别人受到损伤。可能咱定定伫迄个所在咧思考，今仔日我有过一个上帝所欢喜迄种的生活也无？伊爱咱亲像阿伯拉罕共一样，我是呼召你出来，离开5年，我要带你去到到指示你的所在。我会祝福你，你会成做一个大国。我要互你受人尊敬最大。总是你爱知影你领受祝福，你嘛爱成做别人祝福。所以
今仔日基督徒亲像亚伯拉罕一样，伫70亿个人的中间，我毋知基督徒偌济，伊呼召咱出来，对世界小可有分别。咱的价值观是用上帝所欢喜的，随时常思考，免咱活出伊爱我活出的款式。领受这个祝福，得到上帝予咱新的身份，然后成做社会以及你所处的这个你所处的社会以及别人的祝福。上帝甲我摆伫这个家庭中，我望我不管是做一个囝儿，做一个老爸，做一个太太，我会望我会通成做我家庭的祝福，我会通活出迄种的款式出来。毋然呢，伊也望咱成做主内弱小肢体的祝福。保罗伫哥林多前书，看来咱会讲到这哥林多前书第9章真侪所在。伊讲基督是咱的头，咱有文雅的体，总是有软弱的体。如果讲一个现实，咱会通讲的就是，台北南门教会得到上帝大的祝福，咱是一个文雅的体。侪人甲我讲，恁伫重庆南路3段这个蛋黄区，会通有家己的拜堂，1楼起到6楼，会通伫遮尔好的空间底下来敬拜。上帝互这个肢体非常的阳光，互这个肢体非常的这个方便。总是这个文雅的体有看到弱小的体无？上帝会去调和伊，毋是干那咱家己教会好，咱来看其他。伫基督的名所设立弱小的肢体，因为若一体受苦，百体痛疼。如果你看报纸讲，某一个教会，不管是毋是长老教会，一个牧师伫色情的观点，伫金钱的观点无清气，咱嘛感觉非常的见笑。一体若受伤，百体同痛苦；一体若得到阳光，某人伊是一个真好的基督徒，咱嘛感觉讲，哇，这确实伫社会上得到真大的尊敬。这每一个人，咱拢扮演这种的角色。伊讲伫圣徒欠缺，咱就要供给伊。所以，咱讲到这，你会通看见，送互上帝礼物，将来无一项代志是用伫上帝身上的。主要所讲，恁做伫至美岁时咧，就是做伫我的身上。上帝无需要你金钱物质的奉献。伊需要你甲这金钱物质的奉献去帮助上帝安排伫你周围的人，嘛毋是干咧用伫咱家己的身上，去照顾弱小的肢体，这个就是送礼互上帝。伫你所徛起的环境，伫你的家庭，伫咱的社会，咱伫迄个所在要成做一个活者。我就用真趣味是用肢体内底彼此的照顾。读到这个哥林多前书，跟着后书第9章的，有发现这个代志。最近拜3查经班有咧讲使徒行传，伫使徒行传咱知影，迄是我家己的了解。当时初代信徒因感觉耶稣再临真紧就会来，伊马上就来，所以咱知影耶路撒冷教会这信徒真侪，甲伊的财产拢卖掉，大家做伙伫遐生活敬拜，伫个所在等耶稣的再临。所以实际上，上帝时间无人知影，所以后来因变做生活真困苦。毋然你困苦的时阵，佫拄着饥荒。使徒行传11章28节讲一个阿加布亚加布，这个先知上帝圣神感动伊，伊起来徛地，圣神指明讲：耶路撒冷这个所在，犹太地区要有大饥荒。果然，这项代志伫罗马皇帝克劳丢的年间。犹太地区一个大饥荒，所以生活就变做更较艰苦无法度人生活耶路撒冷的教会。所以对安尼学生定着意思，照达人的气力，开始舞会。所以其他这个舞会耶路撒冷需要，其他的教会伫遐供给犹太地区兄弟的需要。咱知影安提阿教会，保罗就甲安提阿教会时阵，伊甲巴拿巴。就讲咱伫安提阿因伫较北边的所在，咱伫遐收集会友的奉献，倒转去耶路撒冷真济当地的信徒。保罗甲这种分享的精神带到伊所建立的教会中间，
啊，为着耶路撒冷教会圣道的需要，因开始伫遐扣钱啊，伫遐来帮赞即间的教会。啊，所以咱看见保罗咧推行即项代志的时阵，伊有计划吼。你看哥林多前书16章第1节到第5节讲，论到收银扣钱来帮赞圣道的事。啊，我已经甲加勒泰加勒泰是一个省啊，遐有几啊间教会。我有甲加勒泰我所建立的这个教会讲，恁安尼做啦因为大家生活毋是遐快活，所以恁茫有感动的人，恁7日的头1日就礼拜日啦恁逐人照所得的利，家己积落去。啊，我都无我即礼拜献1箍，啊，慢慢欠啊，莫讲。等我来的时阵，才伫迄个所在临时来扣做伙。啊，我知影恁教会收的这个钱，啊，恁若感觉适当，恁推荐一个人，啊，互伊送到耶路撒冷去。恁家己扣的钱啊，送去耶路撒冷。啊，如果恁感觉讲啊，保罗嘛应该做伙去，那安尼我就甲迄个恁所推荐迄个人啊，甲大家的奉献带转去到耶路撒冷去。啊，我是计划讲，若经过马其顿了后，我就要到恁遐啊，我会为马其顿经过。所以伊伫迄个所在详细伫遐交代讲，即个代志是长期的援助啊，所以咱慢慢行啦虽然无多，慢慢行。啊，我为马其顿倒转来了。到哥林多的时阵，啊，我会通收到这个钱，啊，我甲恁所派的人做伙送转去到耶路撒冷去。所以保罗伫迄个所在，伊的计划、伊的想法是安尼。啊，然后果然伊就特别去到马其顿，要来到哥林多教会啊。啊，伊伫还未到哥林多教会以前，为马其顿，伊就搁写一张批。哥林多后书8章1节到5节，这段批我读了拢真趣味。兄弟啊，我将上帝所赏赐的马其顿这个教会的恩典报互恁知，就是伫大患难中受试炼的时，因心内犹原非常的喜乐。保罗讲，我知影因随上是极爽香啦，因其实家己非常的善切，总是因大的好心。我会通伫上帝面前做见证因家己甘愿照因的力量，甚至我看因是过头伫因的力量，因实在是无迄个气力，总是因就是尽力超过因的能力，毋能安尼恳切拜托阮，毋茫讲啊，保罗你互阮有即个恩典，会通参与服侍耶路撒冷教会这圣道的需要。互我有机会通参与，我真欢喜爱去帮助这需要的人。佫毋拿照阮所望的，我相信马其顿的教会兄弟姊妹，将家己本身完全献予上帝，也因为上帝旨意愿发起这个运动的时阵，因将家己献予阮，相信阮去做这个代志。所以马其顿的教会伊热烈响应这个帮赞。另外，迄间弱小教会的需要，总是哥林多教会咧。保罗写一张批信第9章，你若甲读，你会感觉真趣味。保罗伊安尼讲咱今日所读的，论到都服侍圣道，就是要去帮助耶路撒冷教会圣道这个代志。我写批互你，我感觉有一点仔，迄边讲加工的啦本来我无需要写安尼啦，虽然我无需要写安尼。因为我知影讲哥林多教会恁是不知热心啦恁当时答应讲恁要做这项代志，所以我伫马其顿教会时阵，有甲马其顿的人夸口讲，人阿盖哥林多教会遐个人1年前就开始咧准备呢，因1年前就开始咧扣钱，逐礼拜7日头1日就扣钱伫迄个所在所以咱。为马其顿收的然后到哥林多，然后送转去遐恁的热心有感激侪人。保罗伫迄个所在，甲哥林多教会安尼讲，我相信我即张批示是毋免阁提醒，恁拢已经准备遍啊。
我也已经为着恁替恁夸口，甲马其顿的讲，恁一年前已经准备遍啊，因真欢喜帮助犹太教，所以我写这张批可能加讲无必要的代志啦。总是到尾伊想呢吼，想呢，我讲也是吼，对哥林多教会无啥有信心，所以我提先找即个兄弟，就是摕即张批去到恁遐，先甲恁讲一下，互恁大备办照我所讲，免得阮伫即个事为着恁夸口的规直空空。我到马其顿的人若去到恁遐来，看恁都根本都无准备，袂有变啦，所以我会感觉足见笑的啦。总是感觉见笑，若毋是干那我尔，恁会比我更较见笑。我免讲，你嘛知影。我讲夸口讲迄个哥林多教会人1年前准备甲好势啊，已经备办遍啊，那毋知扣偌侪迄个捐款要去遐。到时我若看到恁根本都无准备，无迄个心，我会感觉真见笑。所以想咧，保罗先写一张批甲通知，恁爱准备遍，毋通到时互我漏气，恁搁较漏气。伊特别讲，所以我想的确着劝这兄弟，尽量较早去恁遐，即个送即张批的兄弟去甲恁讲，连伊迄个保罗甲哥林马其顿的兄弟会来甲恁所做即个代志，来甲恁收这个钱，来提升请恁所运的运费。恁早就已经应允讲要帮助我，毋通到迄个时阵才临时拼凑，请我好势总是对运费，毋是勉强。虽然我甲恁安尼讲，总是恁也毋是勉强来做即个代志。到时若到迄个时阵，临时伫遐无扣了，无得偌济安尼，会互感觉应付，无有诚心，嘛有一点伤勉强。敢若到迄个时阵，保罗才话先甲因劝勉了后，伊才开始咧讲一寡关系帮赞、互相奉献的即个道理。伊甲哥林多教会人甲因劝勉，经济是上帝赏赐的，种落去会生100倍、1000倍出来。所以，逐人照心来，毋通烦恼，毋通勉强，毋通比较，因为欢喜提出是上帝所欢喜的，上帝所欢喜接纳的。但是即摆咱伫奉献的代志观点也学习这也是基本的精神，毋是比较，毋是勉强，是心甘情愿、欢喜献予上帝，这个才是上帝所欢喜的。伊后来有讲到几项代志，你若小可甲分析一下。保罗伊是咧讲，其实这个万不有的上帝，所有万民拢是上帝所赏赐。你提出来了后，上帝会阁加添赏赐予你啦。赏赐经济予恁也，然后予迄个经济发芽结实，予咱得到食，阁得到其他的经济，恁会通阁也阁较侪经济来加添恁行义的轨迹，予恁凡事充足。毋若安尼，伊讲即个好心托重阮来递告人感谢上帝。我若甲马其顿即个兄弟去到哥林多，甲恁的奉献拢收咧，倒转去到耶路撒冷，到耶路撒冷的人，遐个人因会非常的感谢上帝。阮会得到即个主内兄弟姊妹对阮的疼心，感谢上帝。因为即个服侍的工，毋若干那直接去帮助着耶路撒冷的圣徒，煞会互侪人。耶路撒冷的兄弟姊妹一定足感谢。我都甲伊拢无熟悉，因安尼伫主的听内底来帮助阮，实在感谢上帝。毋是干那安尼感谢尔，伊下面佫讲，即个服侍的工，毋是补足耶路撒冷圣徒的欠缺尔，因会将即个感谢，即个感谢献予上帝。对即个工的经验来归荣光伫上帝，然后即个耶路撒冷的圣徒，因会想讲，因即个哥林多、马其顿即个信徒，
因确实是承认主耶稣基督福音，相信上帝是富足的上帝，因欢喜顺服伫福音的教示，佮因为恁好心款待因甲正人，才会得到恩惠的人，因会替恁祈祷，煞来乱无恁。才会得到伊帮助的人，感觉讲哇，实在感谢主，啊，这哥林多，啊，这马其顿，因才会顺服伫上帝福音来帮助阮，互阮得到这大帮。阮实在有一天，我嘛毋茫亲像因安尼，啊，阮定定咧替因祈祷，求上帝报答因对阮的疼。所以，伫喜乐的奉献，送礼物互上帝，是上帝得到荣光，受益的人得到帮助。献出的人得到更多祝福，这个是三赢的局面。荣光上帝，顺服诫命，也互人感觉欣赏，做一个互人感觉欣赏的基督徒甲教会。咱真感谢咱们教会69年来，伫正人信仰前辈努力下面，咱来看实在是一个文雅的体，也互真侪教会真幸福。哦，恁毋免亲像公务，啊，伫公务内底做礼拜，啊，也厝边隔壁有时会抗议等等，恁遮尔好势所在，无所欠缺。总是除了咱家己咧享受以外，咱是毋是有看见调和上帝其他的肢体，互迄个欠缺一发尊贵？毋茫你甲我，咱伫领受这稳定的人，诚做其他的人的祝福。当然，我也得到消息讲，伫台北中会咱教会确实啦，咱已经真有好优良的传统。咱对外的方面，不管新学院啦、宣教师啦、弱小的肢体，咱我尽量咧做，名列前茅。总是咱无掠这做咱即个满足啊！咱对新学院即个福音的第一线工人，即个耶路撒冷，亲像哥林多、马其顿去回报。耶路撒冷教会即个舞会的稳定一样，嘛，咱伫即方面来做一个好的模范。咱伫咱伫2月20要开好会，咱感谢上帝，互咱的教会伫经济上无欠缺，总是每一个兄弟姊妹听上帝、听教会所奉献出来的钱，伫咱伫中即会咱的小会，爱好好来思考，要安怎亲像今仔日所即个。学习的这个真理，送礼予上帝，回应上帝恩典。上帝无欠咱任何的这金钱，这总是咱好好用这来帮助需要的人。所以上帝所欢喜的济，上帝所欢喜爱接纳的礼物，无一项是放伫伊的心上的。伊需要咱个人过一个圣洁的生活，除掉罪恶，行好，互咱逐工的生活诚做芳芳的活济。毋茫咱建立一个公义的社会、公平的社会，对弱势者有更大的怜悯、谦卑来看家己，甲上帝三角行，也努力诚做上帝祝福的工具。通过咱的教会，通过每一个兄弟姊妹，上帝要祝福你的家庭，要祝福咱的社会，要祝福咱的社区，祝福其他弱小的集体。感谢上帝，因为伊有讲袂尽的恩赐，这是9章15节。这个保罗对哥林多教会最后的一个结论，咱就用这做咱今日领受这座恩典，也来回应上帝恩典的一个学习。咱做用这句圣经节，这也是阮的家庭上爱的圣经节，就是这节。感谢上帝，为着伊讲袂尽的恩赐，哥林多后书9章15节。感谢上帝，因为伊讲袂尽恩赐，做伙来祈祷。主，阮感谢你，互阮会通领受你遮尔多的恩典。主，阮看见马其顿教会遮尔水的模范，伫患难困苦、家己不足的中间，因恳求有份伫分享上帝恩典的行列。咱们教会以及阮每一人、阮每一个家庭，也同款。领受到最的恩典，主愿以爱回应上帝的疼，我们送礼物，互上帝你就将
送礼物的对象安排伫阮的周围，求你互阮看见，安那来回应，互上帝你献出上帝你所欢喜的祭。毋那是阮本身、阮的家庭、阮的教会、阮的社会，也伫遐弱小需要阮去关心的人身上。基督耶稣的名，阿门。这是咱来吟圣诗回应上帝话，圣诗375首，就大声礼物，请咱起立来吟全首。请坐，这是咱要来奉献请小文执事甲保塞执事来侍奉。请咱起立来吟奉献诗。永远传
非常请坐。这是我的报告。第一，欢迎大家今仔日参加今早起的敬拜。礼拜后，请咱大家留来互相交谊，互相请安。第二，定期小会伫今日第二场礼拜了后，要伫6楼会议室召开小会，请长老留来参加会议。第三，马街宣告150周年详细活动伫广播栏欢迎咱兄弟会当家己来看。一只简单来报告。第一伫3月初6拜暗时6点半有一个青年献身大会咱会当邀请咱的主女会当踊跃来参加。第二伫3月初6礼拜日联合庆典礼拜南门教会排伫第2场，时间是下晡2点。要参加的伫招待桌仔顶来来写你的名报名到今仔日截止。第四，咱教会70周年纪念特刊咱开始要收集每一个家庭的全家福是个人照吼你手中若有咱教会特别有历史纪念价值的活动的旧相片，会当邀请咱每一个兄弟将相片用电子档的方式会当寄伫教会 email 相片咧寄的时阵也请提供2个信息第一个就是名咱内面相片若有人的名，咱照顺序啦由左到右还是由右到左拢会使将名写起哩。第二个就是写出1-2节咱厝里咱上喜意的经文希望这个时间伫3月31日截止请咱兄弟踊跃来参与。第五，咱召开定期的好会，时间是伫2月20礼拜日要召开春季的好会，请会员踊跃出席。咱今仔日有公告上新的会员名单，若有漏交，也是你无法度出席要请假的，请小会书记吴中央长老来反映。迄天咱第一场的礼拜欢喜的礼拜要暂停请咱大家注意。这是张牧师要补充报告。我是来介绍咱足久无看到迄个胡宗仁牧师中仁牧师伊拄为美国转来看顺势一寡，伊即马伫大福教会总会咧做总干事咱欢迎中仁牧师。毋知咱中间有我特别需要来介绍的无？我遮有时无资料你有朋友来，请你来介绍一下那我简单1-2项提醒。第一个就是咱2月20搁2礼拜以后要开好会因为疫情的关系咱如果你讲有考虑身体各种状态，若袂当出席，请你甲咱的书记小请假一下无咱爱到150、160个人才能盛会所以如果你若无法度来，小可甲咱的书记讲者，咱会通用不可抗力是安尼先甲除掉。2月20迄天，咱一场礼拜尔一场礼拜来看旧年咱教会各种的情形来报告，互咱大家知影第二项就是这个70周年纪念，咱今年就爱开始推动包括手册，包括相片咱顶礼拜已经2月初新春感谢礼拜尝试有来参加的家庭来甲伊翕相所以即下伫楼骹遐拢已经有写出来。迄天若有翕相的咱会通伫迄个柜台馆顶你会通摕一张搭伫馆顶遐，咱教会就会留伫将来你嘛会通用迄张来做70周年你若要用迄张嘛会使是你要家己提供我们家的全家福伫3月31日以前，拜托你寄到即个 email PCT 就是长老教的意思啦PCTNM 这个南门2023gmail.com， 所以你家己 scan 了是你若有问题，你实体的相片摕来教会咱有同工会通甲你斗骹手来甲伊用好势如果你若有一寡感动的文章，嘛会通开始写咱希望伫2023年咱70周年的时阵这个纪念手册会通更较完整甲编辑更较好势，咱今年会
好好来做这个工作吼，拜托咱大家斗协助者，多谢。这是咱要来吟诗请咱来起立来吟圣诗第400首。吟诗煞请张牧师祝祷。受上帝祝，愿主耶稣基督救赎的恩典，愿天父上帝无限无条件的疼痛，愿圣神的相通安慰医治祝福引带，甲咱正大家三合一个对这时到永世代无尽。阿门。阿门。会众请坐，灭倒避讳。